痰是肺病的信号，黄痰、白痰分别代表什么呢？黄痰一般情况下呢，人体环境发生了细菌感染，其代谢产物呢会呈现出黄色，这是发炎和化脓的表现。常见的疾病呢，例如肺脓肿、肺结核、细菌性肺炎等等。白痰，一般人的痰大部分都是白色的，一般呢质地会比较稀薄，如果比较粘稠，这就意味着唾液在形成的时候会出现不正常的舒张和收缩，很难成型，并且有湿症困扰的可能性。